最近我们改的港车非常多啊，像这个2地牌的。那么今天我们带来一台 LM 的定制音响升级作业。我们这台车的话，原厂是一个 GB2 的系统，但是原厂音响的话，对一些有追求的车友的话，肯定是不够听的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接下来要装的这个音响系统。首先我们看音源，我们给它升级了一个2派的这个音质的大屏机，让整车的音源得到一个最高保证的输出。然后有3台功放，总功率高达2000瓦输出，共同驱动这12只喇叭。那么有一支10寸的超低音呢，是由这台单路功放来驱动的。这台车的安装呢已经快完成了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安装后的这个成品效果。我们先来看前声场，在这个仪表台的中间呢，整个中控的话，我们是给它升级了这个2派的旗舰音质主机。接下来的话就到了我们的这个主角音响。那么首先门板呢，我们是给它做了4门4层的隔音，让这个铁皮的箱子经过专业的隔音处理，接近一个音箱的效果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高中低是怎么布局的。中高音我们是给它做了一个独立的箱体，给它镶嵌在左右的 A 柱两边。那么做完模具的话，整体感也是非常好。那么我们给它包覆的是这个意大利阿卡塔拉的这个翻毛皮，整体的质感非常不错。那么在喇叭的周边呢，我们也是给它做了一个氛围的灯光，让整台车的话变得更加的有声有色。接下来我们看中低音，中低音也是在原来低音的位置给它做了一个小模具，让喇叭的这个气流更加的顺畅，提高这个中低频的清晰度和亮感。接下来我们到中门，首先第一个4层隔音是必不可少的。那么第二个呢，中门是2分屏，高音和中低呢都是原位无损替换式安装。那么车主想把大部分的预算呢放在前声场，因为他平时自己一个人开车，希望前面有更好的这个声音的效果。接下来我们到尾箱，那么像 L5 呢、威尔法、阿尔法这类车型呢，原厂的这个低音都在这个位置。那你想听一些动态音乐的话，这里有很大的噪音，而且整体的力度也不够。那么我们的解决方案是在这个后箱的左侧这里，给它定制了一个补型的箱体，然后你可以装一个大功率的低音，因为这里有足够的深度。然后根据这个空间定制这个箱体镶嵌进去，不占空间，又有足够的容积，让整个低音可以做到澎湃有力，能听能炸。那么我们把这块盖板给它盖回去之后呢，所有的器材就隐藏起来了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核心的硬件是怎么安装的。首先我们到这个副驾驶位置，那么副驾驶的座位底下呢是一台全景声的 DSP 功放，它一共是有24路输出 A+B 的方案，高电频和低电频。那么它是来控制整个音频系统的。那么这台车后期升级这个后中置和后环绕的话，它都是可以支持的。接下来的话，到了我们的这个主驾驶的座椅下面，首先最底下是一台 AB 类的4路功放，那么它主要是负责驱动这个中音和中低音，然后上面还有一台大功率的单路功放，那么它主要是负责驱动尾箱的那只10寸的超低音。接下来就一起沉浸式感受一下我们的安装工艺，一会儿的话带大家上车感受一下升级后的最终效果。我不断失望，不断希望，如此几场笑与你分享。如今站在台上，也难免心慌。如果要飞得高，就该把地平线忘掉。等了好久，终于等到今天，梦了好久，终于把梦实现。前路漫漫，让我闯幸亏还有你在身旁。等了好久。老板，升级完感觉怎么样？感觉整体很不错，营销各方面都很好，做工也是非常的棒，个人认为还是非常物有所值的。感谢支持。不客气，不客气啊。